滨海的宜兰，海岸线绵延101公里，由北到南变化丰富，海岸生态可说是多彩多姿。北段的礁溪断层海岸，在平直的海岸上布满各种特有的地形景观，如丹面山、豆腐岩等，其中以北关赏潮公园最为闻名。坐在观景台上，一面观浪，一面听涛，就能够亲身体会什么是南洋八景之一的北关海潮。头城以南到北方澳之间，海岸线平滑，沙丘湿地密布，地形的优势使得南洋溪出海口成为有名的水鸟之乡。南洋溪出海口广阔的沙洲，是南洋溪、宜兰河及东山河汇流而成，丰富的有机质提供了鱼虾贝蟹所需的食物，而多样化的栖息环境则是吸引了鸟类在此觅食。每年以10月、11月及3月、4月候鸟迁移时鸟况最佳，是台湾有名的赏鸟景点。从苏澳到南澳这一段海岸线，属于多段崖、海甲和海湾的苏花断层海岸。陡直的悬崖直下海面，走在其中，有种触目惊心的恐怖感。位于海岸线南段的南方澳渔港，有着鹿连岛的奇特地形景观，也就是靠近岸边的小岛，以带状沙洲和本岛相连，而成为一个天然的屏障。带状沙洲就是内皮海湾，这里是夏天海泳的不错地点。原山乡多的是湖光山色，
雷公埤就是一个湖水清澈、鱼类丰富、景致优美的地方。相传雷公埤原本只是一条水沟，因天公打雷，使得水沟两边的土地崩塌，现成一座小池塘，因而得名。有着垂柳、樟树、凤凰木围绕的湖畔，别有一种清幽的气氛。南洋平原中最有名的平地湖泊就是大湖。由于湖面的形状很像一只天鹅，所以又有天鹅湖的称呼。大湖是一处很好的赏鸟景点，湖中有着天鹅水鸭戏水。茂密的水生植物则成为了鸟类最佳的栖息地。除了有自然的美景之外，还可以享受在湖边钓鱼戏鸭、踩踩脚踏船的乐趣。前往福山植物园的途中，不能错过双连埤。这里是早期客家移民的招垦区，也是一处有着繁多物种的国宝级湿地。几乎涵盖台湾中低海拔所有植物种类的福山植物园，是一座宝贵的植物基因库，也由于这样吸引了不少动物栖息其中。驻足湖畔，可以欣赏开黄色小花的台湾平蓬草，这是一种台湾原生稀有的水生植物，四季都黄花绽放，羞答含笑。漫步在福山植物园，就像上了一堂丰富的自然课，有种饱足的快乐。Thank you.
走进宜兰的山区，常常会被突然出现在眼前的景致惊得目瞪口呆。尤其是群山环抱、景观瞬息万变的湖泊，更是美丽的惊叹号。置身在山光水影之中，好像可以体会什么是世外桃源。旧名池端的明池，四周生长着原始快木林与人工柳杉林，漫步在湖畔，前路常常会被云雾遮掩着，若隐若现。除了感受云雾缭绕的神秘感之外，也可以在唐代风格的进食园中小憩，感受庭园山水的幽静。被列为自然保留区的鸳鸯湖是原始的高山湖泊生态系，湖边林木浓郁，古树盘根错节，有珍贵苔藓共生林，其植物种类繁多，又以林相完整、大面积的蕨蚁、扁柏林最受到关注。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使得鸳鸯湖成为湿度高、雨量多的区域，终年云雾飘渺。生长在湖沼湿地之中的东亚黑杉林，是多年生的草本水生植物，不但是台湾稀有植物，也是鸳鸯湖的主要保育对象。神秘湖又称鬼湖，位于南澳乡金阳村的深山中，往神秘湖的山路遥远崎岖，极富原始风味。神秘湖属高山封闭湖泊，也是珍贵的湖泊湿生掩替观测站。湖畔布满水苔，覆盖了大半的水面，稀有植物东亚黑杉林浮游其中。湖岸四处漫生的原始阔叶林，让不少鸟类栖息其间。宜兰的湖泊美就美在它的风姿绰约、瞬息万变，这是多雨地区得天独厚的自然宝藏。想从都市紧凑的步调中抽出身来，让生活变得缓慢起来，来一趟日出而作，
日入而息的休闲农场之旅，会有一种全新的体验。位于东北角海岸线上的头城农场，有一大片的桂竹林，林中漫步，独享清晨的宁静。如果是亲子同行的话，喂喂鹅，逗逗羊，可以重拾早期农家生活的乐趣，或者可以玩玩古早的游戏，制作天灯，控控油，来一个野味十足的周末。积极推动休闲农业的宜兰，努力创造每一座农场的价值，在这里很难看到千篇一律。为了在游戏中学习，北关农场设计不少供小朋友玩耍的童玩，还收集了台湾海域的螃蟹、贝虾类等标本，让亲子有机会认识这些海中生物。想要一探采茶的乐趣，或许可以到中山休闲农业区走走。这里生产的素心茶，外观鲜绿，气味芳香，吸引不少品茗者闻香而来。旅游资源丰富的中山休闲农业区，除了可以到人山苗圃赏赏花，还可以到视野辽阔的观景平台远眺蓝洋。附近的新寮瀑布是涉水赏鸟的好去处。位于蓝洋平原南端的南澳农场，有着原生植物园、四季花果及有机蔬菜的栽培，是农村体验的不错选择。农场内大片的尤加利树不时散出淡淡的柠檬香味，漫步其中，享受大自然的芳香 SPA。 来一趟休闲农场之旅，或许可以发现宜兰人尝试走出绿色产业的用心。很难想象青青草青的美丽河畔，
曾经是泛滥成灾，造成宜兰人严重损失的宜兰河。经过清代、日治时代到现代的不断整治，这条河开始跟南洋人互利共生。河滨公园利用生态工法，把属于自然的地方还给自然，所以有着视野宽阔的高滩地草皮、低水岸与清水平台，以提供生物完整的栖地。来这里散步，可以享受独处的宁静，或者心情好的时候，还可以跟邻家小孩来场3-3斗牛赛。在南洋平原的圆山山丘，以浑圆的山形成为明显的地标。日本人曾在山头上建立神社，光复后成为忠烈祠，现在则被建设为平民化的公园，重新赋予一个新的时代意义。忠烈祠在山丘上的顶端，视野极好，可以远眺罗东、苏澳一带。每年的元宵节、元山灯节活动会把公园点缀成另一种风情，使得这里成为新兴的游憩地点。这个地方，一个不小心就会遇见令人惊艳的公园。青青草地，林间小径，水光粼粼，创造出罗东运动公园一派恬静悠闲的气氛。历经7年才新建完成的罗东运动公园，是全国最大的人造公园。透过地景、水景、运动设施和森林植栽等4部分，把南洋人的人文风光表现得淋漓尽致。10分最好，应该爬上公园的小山丘，可以远望繁华的罗东灯影。博阳斜木映着晚霞，定格成永恒的画面。